强子先在我们的养殖场看一下啊，看一下，做炸药库，拿钱给政府人，这是到我们家里来强拆，要拆我们的房子，我们的是合法的。看一下，准备要打人了。你看这些政府的人准备要打人了。看一下。我不去参加这个问题，你们把这个，你们那个事情没有解决的问题，你们这样搞是肯定是不行的，对不对？我不会跟你们去参加这些问题，你们怎么样？但是我拍就是我的权利。你看一下，准备打。